买正品二手 iPhone 就上换换优品 APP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换换生活。感冒症状让人最难受的，除了鼻塞以外，就是咳嗽了。但让人不解的是，为什么白天的时候不怎么咳嗽，一到晚上咳嗽就会加重了呢？甚至有时候白天不咳，晚上却咳了起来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通常来说，咳嗽可清理咽喉、支气管异物，也是身体排毒的一种方式。晚上凌晨1到3点的时候，人体血气正好运行到肺经的时候，这时肺部开始进行自我调节修复，这个时候出现轻微的咳嗽属于正常现象。而在凌晨3到5点是肺部排毒的最佳时间，所以如果有咳嗽症状的情况下，晚上就会咳得更厉害。另外，肺的支气管周围有迷走神经，晚上的时候迷走神经会相对活跃，迷走神经兴奋会使肺的气管、支气管分泌物增加，刺激气管、支气管平滑收缩，所以有咳嗽的情况时，晚上咳嗽便加重了。除了内部因素以外，一些外部因素也会导致晚上咳嗽，比如平躺睡姿，这是因为在平躺的状态下，腹部脏器和膈肌会上提，会导致肺舒张受限而引发咳嗽。这种情况下可以把枕头垫高一些，就会有所缓解。而睡眠环境的空气太干燥、不流通也会引起咳嗽，建议睡觉前应先打开窗户通风换气，在睡觉时也保持窗户留缝，便于空气流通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到这里就要跟大家说再见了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或转发，我们下期见。